这一生最应该学会的不是挣钱，也不是打扮自己，而是无论遇到多大的风雨，都有让自己快乐起来的能力。出生你没办法选择，婚姻有时候真的靠运气，你唯一能让自己过好这一生的，就是具备调整情绪的能力。这个世界看似纷繁复杂，本质上却还是你一个人的世界。风来听风，雨来听雨，人生就是一场体验，请你务必尽兴。我们不知道未来境遇如何，能做的就是把当下的日子过得活色生香。顺时守心，难时宽心，闲时养心。人生是自我的修行，只有不断向内走，安顿好心，安顿好自己，才能从容行走于世间坎坷。